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吉隆新闻，我是蔡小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上周薛兰诺台风带来丰沛的雨量，基隆水情转为绿灯，估计到年底用水都不虞匮乏。基隆市长林佑昌证实新竹的海水淡化设施不来基隆了。因为基隆水情灯号转为绿灯，基隆市长林佑昌开心的宣布海水淡化设施确定不来基隆。我想这是个好消息，就是因为水情已经解除警报，所以这个海水淡化厂其实也不需要迁到基隆市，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好消息。林佑昌进一步表示，由于基隆主要取水来源基隆河水量丰沛，加上基隆将逐渐进入雨季，基隆用水到年底都不虞匮乏，属于立潮市的新山水库一个半月后更渴望重回满水位。我们市民朋友可能大家不知道，我们基隆市所饮用的这些这个水源，其实基本上都是用这个河水来抽取然后净化之后送到家户这个是每天抽取所以跟其他的县市都是使用这个水库的水源其实不太一样。我们的新山水库基本上是一个备用的一个系统所以它是离潮式的，也就是平常的时候把水从基隆河抽上来新山水库来储存，那日常的时候就是用双溪共寮的河水还有基隆河的河水直接净化之后送到家户来使用。那不过现在因为台风来现在基隆河跟双溪溪的水量都非常的丰沛所以我们的用水现在已经完全没有问题到明年的时候呢基本上用水都已经这个问题已经解除。那目前每天从基隆河抽到新山水库储水呢，大概每天是8万吨到10万吨之间我们预计大概一个月可以储存250万吨的水所以这个很快的新山水库的这个水库也会慢慢的到达满水位。那接下来因为是基隆的丰水期所以我们不担心会再有缺水的这个问题。上任后持续协助自来水公司降低基隆市漏水率的立法委员蔡适应则表示，将督促水利署方面紧速进行深水井计划，以备不时之需。那未来其实水利署在我们东北角的区域会先挖掘几个深水井，作为未来的备用的使用那这个部分就是为就是预防当有类似的旱象在发生的过程当中，我们也可以及时抽取深水井的水，让基隆市民的用水来不虞匮乏。那这些事情我未来要求水利署平常就开始来做探测来过来使用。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再点来看，基隆市政府连续7年举办山海工作营，9月10号进行创作成果发表及一日限定的山海小市集，吸引了爆满的人潮，让太平国小宛如重回有上千位学生的盛况。社区太古队热情击鼓为这场活动揭开序幕。中秋节连续假期，太平青鸟书店前的山海工作营成果发表及小市集活动吸引了满满的人潮，由社区居民、市民大众和建筑师、艺术家共组的团队在整修完了太平国小驻点生活、工作与创作。除了4项创作主题成果，由山海社区及基隆社群组成的22摊市集摊位，更重现太平国小当年有上千位学生就读的盛况。这个大港口吧是把这个过去太平国小在校园后面的那个游乐设施已经废弃了，我们把它搬回来，再放到这个教室里面，让它有一个再呈现，所以看到的时候特别有感觉，会觉得那个好像我们还可以再听到以前的小朋友在一边的欢笑声啊，这个是一个我们认为这个并置跟错用的一个还蛮好的一个解释我们在下面的居民他们得到这个滚球比赛世界的金牌跟银牌，所以因为这个金牌跟银牌，这个我们了解这个是其实是居民这边很热衷而且很擅长的活动，那他们就把这个活动换了一个方式在这个教室里面重现，包括那个球里面都放了太平国小的以前的照片和现在的照片，然后连那个母球都做了另外一种装置跟设施那在第三个作品呢 也非常有趣，他做了一个桥和这一个楼梯跟一个桥，让这个参观的人可以很自然的走到这个教室的背面和那个挡土墙中间的一个隙缝，那在那个隙缝中间会出现一种
很特别，有点诗意，但有一点这个伤感的一种思古的幽情啊。出席开幕仪式的基隆市长林佑昌，除了感谢社区居民的支持与学校师生的投入，更直言基隆市翻转的关键不是盖了多少建设，而是市民的参与造就了这座城市的成长。大家其实很好奇哦，这过去这七八年来，基隆市的改变到底是怎么样子发生的，怎么样产生的？其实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精神跟态度，就是基隆的改变不是这个盖出来的，而是基隆的改变是长出来的，所以它是有生命力的。也就成了我们今天在太平这个三城这个青鸟书店这边我们举办山海小市集的一个活动。这个活动已经延续了七年的一个时间。透过这个活动其实我们跟社区的居民大家一起长大。刘昌表示，接下来基隆市政府会持续进行太平三城周边建设，尤其地方期待的缆车计划预计后年即可动工。我们预计太平三城缆车在这个明年会完成细部的一个规划跟设计，我们希望在后年能够开始动工，届时太平三城又是另外不一样的一个风景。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基隆市文化局举办基隆道站乌龙派出所首次台湾出差，在七堵铁道纪念公园展开神秘的海外任务，在中秋连假还特别连结福尔摩沙马戏团精彩的演出，让全场充满了笑声与掌声。市长林佑昌特别与孩子同欢，祝福大家中秋节快乐。这个以美丽宝岛台湾命名的福尔摩沙马戏团，是第一个登上爱丁堡易碎节的台湾马戏团。它结合了传统跟在地的文化、街头跟剧场艺术的媒合马戏艺术，赢得了满场喝彩。而这些观众不止基隆，还吸引了很多外地民众来参与。这是我们艺术家乡的计划之一哦。所以我们把一些艺文表演的活动直接进到社区里面来，那让小朋友让家长呢能够就近的就看到最精彩的一个表演。那现在后面站在演出的是今天的压轴哦，由我们福尔摩沙这个马戏团所这个带来的一个演出，所以满满的都是小朋友，大家玩得很开心，也在这边祝大家中秋节快乐。首先，先非常感谢我们基隆市政府林佑昌市长，还有我们基隆市文化局所举办这个活动。那这个活动其实它在上个礼拜就要举办了，那因为是台风的关系，所以延期到今天。那也非常感谢，老天爷在今天有一个非常好的天气。你看看现场的活动都是孩子，那也很开心，就是家长可以带着小朋友一同来到我们现场来参加我们这个活动，然后还有马戏团。那相信这都是一个让孩子们在地方有一个非常好的回忆。而现场的乌龙派出所首次到基隆出差，现场也吸引了许多游客来拍照打卡，让七堵铁道纪念园区是人气满满。那么我想今天特别来到我们七堵铁道公园了，那我们文化局今天办的这个就是那个乌龙派出所，今天真的来了相当多的这些民众，包括外县市还有我们七堵区以外的一些其他区的一些民众。那我是觉得说我们这个铁道公园算是百年的历史，好，那今天借由这个乌龙派出所这个活动哈，刚刚我跟那个副局长有稍微聊天，未来我们文化局会重视这个文化保留这个部分，比如说以后呈现这个当时的那个时空背景那个年代，像那个台北，像那个宜兰的那个吉米娃娃，怎么样把它做这个意象的呈现，比如说检票员啊，或是在月台卖便当，或是我们阿公阿嬷带着小朋友去坐火车，怎么样把那个意象的那当时的年代的故事把它呈现出来，希望说未来我们文化局要重视这里，因为这是我们台湾仅存的一个铁道的文化，是仅存就剩下这一个。我希望说文化局以后未来重视这一个部分，带动我们周边的商机，也对我们基隆市的这个整个未来的这个整个就是说观光，整个带动，相信会未来会非常的好。记者黄日
生基隆报道。农历八月十五号中秋节也是月下老人的生日，不少善男信女都会来求好姻缘，但是拜拜要注意什么呢？带您一起来关心。虔诚的信徒来到月老面前，诚心祈求好姻缘。八月十五日、是中秋节，也是月老的生日。那月老、就是从唐代开始就有这个传说、是我国的婚姻之神，所以说啊，很多人啊，为了想求个好姻缘，都会特地来这个向月老这个祈求，能够赐他一个好姻缘。农历八月十五是中秋节之外，也是月下老人生日。基隆慈云寺一大早人潮不断，桌上满满贡品，有饼干、月饼，还有鲜花、素果。拜的时候呢，最主要就是。要有鲜花、饼干，还有呢，就是那个红绳。那当然，我们慈云寺啊，都有准备啊，平常都有准备红绳在那边哦，供我们信众来取用。那我们是建议说哈，最好是自己能够带整捆的来，因为哈，带整捆的来以后啊，那。因为那红绳子拜完就是绑在那个脚踝的地方哈，男左女右。那你如果带整捆来呢，整捆去拜，那回家以后如果说脏掉啦，或者洗澡弄脏了哦，随时可以把那一卷哦，那一卷红绳随时就剪一截，再继续把它绑上去。贡品准备糖果，希望月下老人能够嘴甜；带着鲜花，希望能够早日开花结果。但拜月老其实不限这一天。大家来还愿哦，他们也都是默默的自发性的啊。以我个人的这个平常的这样观察哈、大概每个月哈、每个月都有好几对来，那一年哈、大概二三十对。最少二三对啊，这个是大概的估计啊，就由放喜饼在那边来拜拜的哈、大概有这样子的数量。除了拜月老祈求姻缘，接下来农历九月初一开始，慈云寺将举办离斗法会，帮民众消灾祈福。刚好遇到中秋节的连假，那来慈云寺哈、来这边祭拜的人哈、也是蛮多的哈、那。我们接下来有一个重要的祭典哈，就是每年农历九月一号到九月一号，有个离斗法会哈。那也很多人开始在登记了哈，有需要的就到我们柜台来这边登记参与。我们的离斗法会啊，主要的意义哈，就是让祭拜的人呐、能够圆成光彩，那让他的身体更健康。那帮助事业更发达。受到疫情影响，许多的活动都取消，但来庙里拜拜求姻缘的人潮不断，除了祈求良缘，也能够时来运转发大财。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民国九七年才开始启用的慈云寺大悲殿中，供奉由中国名师许习于精心雕刻的千手千眼观音菩萨。千手千眼观音菩萨为一尊四面佛祖，雕工极为精细。信众参拜完大雄宝殿后，不妨进到大悲殿，一窥四面千手观音菩萨的独特样貌。慈云寺药师佛殿历经两年策划，开光启用。药师佛大殿内设有神佛尊像、壁笃、木刻结王等。恢弘庄严，不少信徒专程前来点药师佛灯，祈求身体健康、消灾延寿。欢迎民众来慈云寺药师佛殿参拜，感受法喜。各位朋友请注意，土地如符合地价税自用及减免规定者，请记得于九月二十二日前提出申请，错过要再等明年咯。末秋凉好时节，团圆共聚赏月圆，红柿甜饼齐分享，欢度佳节好时光，月圆人团圆。
欢迎回到中嘉新闻现场。台湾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中秋连假到基隆，为五位市议员参选人加油打气。柯文哲针对基隆捷运指出，基隆轻轨变基隆捷运，但现在北北基找不到人要盖，交通部应该要出面协调，不要让基隆捷运从头到尾都是骗局。众是希望，基隆要起来；民众是希望，基隆要起来。刘伟群。台北市长柯文哲以党主席身份，中秋连假来到基隆，亲自授旗给民众党提名的五位市议员参选人，以母鸡姿态拉抬声势。安乐区，这派是我们的刘伟群，为你服务，巡航安乐。五位市议员参选人一字排开，包括安乐区的刘伟群、中正区的林玉峰、信义区的纪佳、仁爱区的林依晨及中山区的许佑生。以昨天来讲，还有今天晚上，我就会陪我们候选人，在一些中秋的活动里面去跟大家互动。那事实上，当然每一位五位候选人，我想我都跟他们互动过很多，也有把过去的一些相关经验、一些人脉介绍给他们，我觉得他们进步的非常的快。党主席柯文哲亲自站台，吸引不少支持者到场。不过一开口就是炮声隆隆，一开始叫基隆轻轨，2017年七月，小英来这个来基隆之后，看到国民党出名的，像黄埔民进党吼，四年后要通车，四年后了，东西在哪里？基隆轻轨不见，基隆轻轨变基隆捷运。还是回程一样，我最近才接到那个交通部给我们公文，很简单，你现在叫基隆轻轨变基隆捷运了啊。第一，谁要负责盖？现在没有人要盖，基隆市政府说，哎，我想我这个我们哦，市政府很小，没办法。那新北市政府听起来讲，盖这个要花多少钱？我跟你讲啊，那绝对不是400多亿盖得起来的，我说实际在盖捷运的都不晓得。就卖好，谁要负责盖哦？就没人要负责啊！他说：“那台北，我说我才最后那几公里，你叫我为了那几公里盖全部，也不是不可以的。我打开公共政策，第一个谁要盖？阿哥来哈，钱怎么摊？”柯文哲强调，从基隆轻轨变成后来的捷运，他用自己实际盖过捷运提出了疑问。一开始林佑昌出来说，基隆不用付钱，中央都会付。就算圣水公不行哦，你们要付17亿。哎，阿公没钱，如果我们基隆很穷，我们不可能负担。哎，你赶紧来过来抢回去了，而且，过来哦，这营运下去哦，谁要负责营运？如果亏损的话，是谁要负担？所以说那个哦，为了这个从基隆轻轨就从头到尾就骗局了，那会变基隆捷运，我就接到交通部的公文里的，对吧？那这个问题怎么解决？我说你们说要盖的，你们交通部要出来协调啊。现在谁要负责盖，找不到人，钱要怎么分摊，大家都不认账。营运下去，谁要负责营运？没有人要负责。如果亏本的话，谁要负责？打外公。所以我跟你讲，我两公哦，有人在问我说，你最台北市长的，你最贵，你年举债还还570亿，我前5年就还570亿，这3年是因为那个疫情来的。实在是压力太大，那个花很多钱，都没办法再还债。柯文哲强调，交通部应该出面协调，确立北北基三个县市谁要负责来盖基隆捷运，建设经费要如何分摊，未来要谁负责营运，如果亏损要由谁负责承担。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而针对台北市长柯文哲批评基隆轻轨是骗局，基隆市长林佑昌回应大酸柯文哲，不要因为基隆举办陈柏会表现碾压台北市办的陈柏会而恼羞成怒，想要对先前承诺的60亿元赖账。立法委员蔡适应也强调，基隆捷运会如期推动，希望柯主席不要为了民众党选举而博声量。对于台北市长柯文哲说基隆轻轨从头到尾都是骗局，基隆市长林佑昌亲上火线做出回应，大酸柯市长不要因为基隆的城市博览会表现碾压台北市办的陈柏会而恼羞成怒，就想找任何借口对先前承诺的基隆捷运60亿经费赖账。像柯市长又来每次都这个满口政治语言胡说八道，
这个基隆捷运哦，现在每个月哦都在交通部啊，可能要开两三次会以上哦，都积极在进行当中。那我觉得柯市长不要故意找借口哦，想要赖账啊。那基隆捷运已经从中运这个轻运量的一个系统啊，提升为是中运量的一个系统，所以当然不需要再去盖所谓的一个轻轨哦。所以你现在还去扯这个几年前的这种轻轨的事情，实在是很奇怪。那另外经过市长会议之后呢，基隆捷运整合民生汐止线，提升为中运量的系统，服务的范围也整个扩大啊，而且甚至未来还可以服务内湖地区，效益也增加非常的多。那所以呢，我们依比例基隆市分摊17.7亿，我们觉得很合理哦，基隆市政府也愿意来负担。而且我们在财政上呢，现在也完全没问题。这几年基隆市财政大幅改善，那我的任内呢，大幅减债将近一半，所以现在这个金额哦，对我们的财政来讲哈，绝对不是问题，好，我们也乐意来负担。那至于柯市长自己之前曾经承诺过的，将近60亿的在南港两个地下车站，希望柯市长自己也要记得哦，不要借这个任何的一个借口。想要赖账，那这样子就不好。那至于谁要来新建或者是营运，那交通部当然还要继续找几个城市继续在做讨论。如果台北市有兴趣要营运或者是建设的话，站在整个大台北首都圈一体的这种这个整体的一个看法，我们当然也是乐观其成哈、那也请柯市长哦，这个把自己管好。基隆市这几年的一个城市的发展跟进步，大家都看得到。就连前几个月我们所举办的基隆城市博览会，我相信也大大的超越现在台北在举办的城市博览会哈。那所以在前几天，可能甚至在议会里面，还有台北市议员拿这个来质询柯市长哈。所以请柯市长也不要恼羞成怒。这个基隆的进步大家看得见哈、所以应该是要肯定支持基隆的一个建设，更要肯定基隆捷运的一个发展。协助推动基隆捷运的立法委员蔡思颖也指出，基隆捷运进度如期，他讽刺柯文哲主席不要为了民众党选情而博声量。基隆捷运对于纾解东台北的交通有重要的一个贡献哦。那我想目前几位要参选县市长连任的或者是要参选的人，包括台北市、新北市跟基隆市的候选人，基本上没有人反对基隆捷运，都希望基隆捷运赶快盖哦。比如说像柯文哲柯市长支持的黄珊珊，他其实也透过不同的场合表达说，基隆捷运的系东段的部分，其实他认为甚至还要延长，才能让这样的一个效益更好。同样的道理，新北市政府对于基隆捷运跟系东段整合之后，也乐观其成，也配合在做相关的工程规划。我们基隆市政府也是如此，那市议也很支持基隆捷运整体的推动跟建设。那中央到目前为止还在持续在做相关规划的整合，在九月底十月的时候，他会送环评的相关的资料。另外，我们也会尽速在年底完成综合规划的送件等等哦。所以我想，基隆捷运的进度是一步接一步的持续做下去。那我想，柯文哲柯市长其实也参与过多次的会议，他也表达过台北段，他也希望能够地下化，让整体的效益更好，所以我觉得不需要为了说选举要博所谓的声量，都特别在讲一些他自己都否决过的话。记者张其腾报道。为了保障长者健康，推动乐龄生活，基隆市长候选人蔡适应公布乐龄健康升级政见，包括了延续基隆市长林佑昌的老人免费装假牙及链球菌疫苗施打年龄下降到65岁，这两项政策也获得基隆市医师工会与牙医师工会力挺，希望让老人家活得健康又快乐。幸福从此延续，长者健康在家嘛。根据统计，基隆市65岁以上老年人口在全市人口比例年底即将上升到19%，因此民进党基隆市长候选人蔡适应提出两大乐龄健康政策，包括延续基隆市长林佑昌很获好评的老人免费装假牙，以及将肺炎链球菌疫苗施打年龄从71岁下降到65岁。免费装假的政策，我们会延续佑昌市长的部分继续来推下去，让我们的老人健康从牙齿开始。那另外就是，例如有机会
能够接棒基隆市市长的话，我另外一个重要的政策就是65岁以上的长者，我们将会为各位接种免费的肺炎链球菌的疫苗。那因为这个疫苗，我相信注射完之后，对于肺炎的预防，对于呼吸道健康的预防会有很大的帮助。那我们就想说，关心我们的长者，不是只是在他真正生病的时候投入更多的医疗资源而已，我们从更上游的部分让他活得健康跟快乐。对于蔡适应的乐龄健康政策主张，基隆市医师工会与牙医师工会也以实际行动力挺，希望透过医界专业力量协助基隆市政府妥善照顾长者。对于65岁以上的长者，能够提供肺炎链球菌疫苗的注射，那尤其在疫情还没有缓解的同时，有时候这个症状是非常难，做很好的区隔。所以如果能够有这样的一个做法的话，我相信对于我们基隆市民，尤其是65岁以上的长者，在避免同时得到这两个感染，应该会有非常大的帮助。从104年度到今年的8月底为止，大概已经有10,035人的长者有接受这个补助的，有补助的这个受惠。那因为这个奖励的部分，真的是对于这个老人非常的重要哦。那尤其我们看到很多老人家，他们中了奖之后，不止，展现了很多的自信哦。那对于他的营养的补充哦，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就是他中了奖之后，他的整个的咬咀嚼变好，可能他的身体健康也有很大的改善了。民进党基隆市议员候选人张炳君及许瑞慈也出席，表达对蔡适应所提老人免费装假牙及链球菌疫苗施打年龄下降的支持。肺炎链球菌的疫苗的推动，那现在我们的卫福部这边是提供是71岁以上的长者可以接种，但是其实在65岁到71岁这个部分的之间的长者，其实也是相当大的需求。那进食量的一个提升呢，也可以预防我们的肌少症，所以这个问题呢都是环环相扣的。所以我们委员提出的一个装置假牙的一个政见呢，它其实是从根本去改善问题。蔡适应强调，如果有机会当选基隆市长，一定会努力执行落实这两项乐龄政策，希望让基隆市老人家活得健康又快乐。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96.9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好时节，团圆共聚赏月圆，同事甜饼齐分享，欢度佳节好时光，月圆人团圆。你的设计我觉得怎么这样，你们家又视讯又